林默是捕猎者案件里那个唯一的幸存者。发什么呆？我没什么。那个人呢？他进了下水道，需求带人去堵住出口，我们从正面进去。你为什么要找这个人？我还以为你要追问我刚刚对他做了什么，很像吧？什么？我和你心里预设的捕猎者。你是故意这么做引我误会吗？是为了让你清楚看到我不是的。我们打个赌，你继续对我有罪推定，看看我到底什么时候能彻底改变你潜意识的看法。何必浪费时间？不如你直接告诉我真相。没有人说谎是毫无破绽的，只要他开口，我一定能发现端倪。哼，想从我身上知道所有事，你在床上还需要再努力一点。你怎么做到把下流的话说得这么自然？到底为什么非要是我？因为我喜欢。啊？说什么喜欢的，半真半假的，让人捉摸不透。我找到的这个人原名叫王孝元，他曾经3次被父母强制送进精神病院。看他的精神状态，精神问题确实很严重。他其实没病啊。王孝元出生在精英家庭，父母都是大学教授。原本他只是性格有些内向，直到他从湖边抓到一条小鱼，他将鱼养在家里，给鱼起了名字，并且时常和他对话。有时候父母跟他说话，他也像听不见的样子，继续和鱼说话。父母开始怀疑他有精神问题，为了制止他继续和鱼对话，他们将鱼煮了，还逼着他吃下了自己唯一的朋友。为了寻求心理安慰，他开始在宠物店盗窃鱼苗，被店主抓了几次之后，碍于颜面，父母将他送进了精神病院。经过1年的治疗，他终于出院。但回家后不久，他便开始出现躯体形式障碍、验光以及剧烈头痛，只能依靠大量服用止痛药减缓头痛。直到他的父亲发现他的母亲为了帮儿子止痛，试图用一根钢筋插入王孝元的脑袋，于是第2次将他送进了医院。那第3次呢？第3次没有成功，因为他为了逃避治疗，杀害了他的父母。杀人这件事就像打开一扇门，一旦开始就很难停止。你怎么知道这些？因为我亲手销毁了他的病历。喂，尝尝这个。为什么把我们引到这里来？开心要吃饭的，要每天喂。你的鱼要死，那趁它还活着，不如先吃了吧。他距离孩子太近了，我突然行动，恐怕会适得其反。可要是他真的下手该怎么办？应该先安抚他的情绪，或许换换水还有的救呢。我以前也养过金鱼，喂太多的话就是会生病的。你撒谎！鱼突然换水才会死掉，你根本没养过。那就吃了吧。啊？他在说什么？从哪里下刀比较好呢？切到动脉的话，血会溅得到处都是。啊！掏空内脏，不然新陈代谢终止后，大肠杆菌会产生硫化氢和氨气，让肉变得恶臭，就没办法。你说的对，就应该这么做，应该先掏空内脏。好大的力气！相信我。啊！为什么不下手？你不是习惯了这么做？他又不是第一个，你在犹豫什么？我不行，我做不到。你流泪了。我就应该在这里。吃了药之后，我现在不哭也不笑，这样挺好。不然怎么办呢？谁让我是个疯子，出去的话会伤害别人的。活在外面的人，谁不是疯子呢？不是你有病，是这个世界病了。那为什么还要出去？我没有出去的理由。所以要去寻找理由。
我已经很久没有这种感觉了。我不明白，为什么改变我的是他？我杀了那么多人，或许没有原因，恰巧是此时此刻而已。因为无序和偶然才是生命的本质。原来是这样。像你这么聪明的人，活着也很痛苦吧？人总是被困在自己制造的陷阱里。但现在已经不重要了，我已经找到出来的理由了。对不起，开心，你不要恨我，因为我是个疯子。不要！快叫救护车！来不及了，出血量太大，就算在3分钟内止血，也没法立即恢复血液循环，他一定会死。求求你，叫救护车吧！就算有1/1000的机会，都不要放弃。你有没有想过，你的善良对于一个想死的人来说，只是折磨。人要靠希望活着，他没有亲人，整日承受着精神疾病的折磨，还是个连环杀人犯。你觉得他活下去还有希望吗？我没法反驳他的话，因为我体验过那样的感觉，失去希望的寄托，世界就像是一片虚无缥缈的烟雾，环绕在身体之外，穿梭而过。仇恨和欲望都是烟雾，人的存在变得一文不值，脑袋里只剩下逃跑的念头，好让莫名而起的窒息感觉不再折磨自己精神。那种感觉比绝望更可怕。他说的对，每个人都被困在自己制造的陷阱里。我所谓的善良，也只是我自己的枷锁而已。他甚至不愿意多看一眼。救人这事儿，显然违背了他的原则。不想让任何人再次死在我面前，只是我的执念。即使已经拿不出理由说服他，林默还是默许了我的请求。怎么还有个孩子？哦，这个说来话长。算了，不重要。我还要去哄老婆，先走了。只有我清楚，这对一个傲慢的高功能反社会人格者是多么艰难的决定。谢谢你愿意救他。不用谢我，他活不了。走吧，还有很多事要做呢。可是，我还有点不甘心。这世界不该是深渊，那他到底怎样才能活下去？爱你所爱，憎你所憎，让自己重新活在欲望里，这卑鄙的世界才会变得值得留下。